家好。上次介绍了 KT20， 它有 ELRS 的接收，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有一个 ELRS 的发射，也就是这一个。我买了 Beta FPV 的 ELRS， 这是从淘宝买来的，这边 2.4G 的 Beta FPV 的 ELRS。好，那 ELRS 里面有什么呢？我们打开来看看，有说明书一本，造型的高频头一个，然后 ELRS 的本体，还有传输线，还有另外一个高频头，那还有 Beta FPV 的 Mark。 买完 ELRS 之后第一件事要做什么？第一件事，我们必须把 ELRS 的发射器这一端连接电脑，这是 Type-C 的接口，连接电脑去刷认体，把自己的密码写进去。那未来只要我们的飞机一样有刷我们的密码的发射，这边是接收，接收的话就可以一开遥控就控制得到。ELRS 呢，它有两个天线，两种天线，这两种，这个就看个人喜好，我自己是用这一种。原因是因为说这一种它可以弯折，这样子收纳在包包比较方便。这一种虽然比较短，但是它不能弯折，它接在遥控器上会多出来一点点，比较容易被背包其他东西卡住。那我现在把天线分别接上去给大家看，这个是可以弯折的天线，那它要装在哪里呢？这是我的 TX16S， 它就装在这里。这个是 MicroType 的外接高频头，打开来就长这样，里面有一些 pin 角。那这是 MicroType 的 ELRS 高频头，大家看，有 MicroF Module ELS 2.4G Beta FPV， 倒着念，哈哈哈。那这个其实直接这样放下去就可以了，放下去，卡上去，咔一声，它就好了。好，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我高频头可以往左弯或往右弯，就很方便。那如果是另外一颗也可以装给大家看。哦，今天拆拆装装很多次了。好，再把它拆下来，然后这个我有装过一次，是因为很容易被包包卡住，后来就拆掉。虽然说它看起来比较好看一点。装起来样子长这样，背面是这样，它会有 2.4G Beta FPV 的字，我是觉得蛮好看的。那一样把 TX16S 拿起来，好，大家有没有看到？这样就多出来这一点点，那我包包里的东西刚好就卡到它，所以很容易被弄歪掉什么的，所以我后来就没用这个高频头，再把它拆下来。好，那等一下我们第一件事就是去把这个 ELRS 的发射端
这边 Type C 去接电脑去刷韧体。好，我们去接吧 ，Let's go。好，那么要刷这个高频头呢，第一件事就是要去下载这个 Express LIS Configurator。那我是已经下载来了，如果大家还没下载的话，可以去这个网站，或者是去找 ELIS Configurator 1.30 这个最新版的。那要下载哪一个呢？这个支援 Windows 80、11的是要这个档案啊。如果大家是 Mac 的话，就要下载其他的。那我是 Windows 的11。所以我要 1.3.5.1x1 在这里。好，顺便更新一下。那下载过程也跟大家讲一下，大家另外要下载的是这一个 CP210X USB to UART 的 Bridge 的 Driver。 那 Windows 要下载这个版本。那网站我一样会放上去，大家要怎么找到这一个呢？直接搜寻 CP210 就找得到了，点 download 就可以找到这个驱动程式。如果没有下载这个驱动程式的话，就会刷韧体刷失败，因为 USB 连接的时候会找不到驱动程式。下载好了的话，会是一个安装档，点两下。Windows 11这边它自己要保护我的电脑，不过这个是可信的，所以按仍要执行。下一步，好，要选取安装的资料夹。那这个路径其实都没差，大家选自己喜欢的地方装。好，即将完成，那这边直接执行，按下完成。好，更新完了之后呢 ，ELIS 的软体界面长这样。那我们要准备的工具有飞机跟 ELIS 的发射器、SD 卡的读取、跟 Type C USB 跟 Micro USB 的两条线。好，现在就开始来刷 ELIS 的韧体。首先我们先从 ELIS 的发射端开始。我们这个发射端呢，我买的是 Beta FPV 2.4G， 900MB 的跟 2.4G 不能共用，所以这边大家记得发射跟接收都要选一样的频段。那 device 这边的话，我是2400TX Micro， 这个 1000mW 的是后来他出的版本，我的是上面这个。要怎么刷呢？要用 UART Port 来刷。这个是因为我们刚才有安装驱动，所以我们等一下用 USB Type C 直接接电脑就可以直接刷。记得大家一定要 download 这个 Lua 的 script， 这个是等一下要放进遥控器的档案。之前我下载过比较之前的版本，所以我又重新存了一个 Lua V2 的一个档案。好，下载完了之后，大家这边要选上面这个 ISM2400， 这个的话它的发射功率可以比较高，那其他是不需要去改变。 By the face 这边就是我们的发射跟接收互通的一个密码，记得发射跟接收都要用相同的密码。这边也设定完了之后，那就来接线吧。发射端这边接上去，好，大家可以看到一接上去马上就有一些动画。好，已经开机完成了。那画面上会显示我上一次设定的状况是 10mW 跟 500Hz 的。那
电脑这边的话就可以看到就会长出一个新的项目，那我们就选它。如果大家这边没长出来的话，应该是驱动程式那边没安装好。那这边按 Bright and Fresh， 它就会直接把韧体写进去。那写入的过程大概是1到2分钟左右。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它这边会写说至少需要几分钟是正常的，这边就耐心等待就好了。好，这边写入完成咯，这边记得要下载 Lua 档的档案，让我们可以去对遥控器做编辑参数的行为，按下返回。接着我们发射端刷完了，我们要来刷 KT20 这一边。我先把发射端这边拔下来。接下来就要用 Micro USB 这种形状的。那因为 KT20 身上也是这种 Type 的连接头。这边讲一下 KT20 身上的ELIS 接收端，因为它有 WiFi 的功能，所以我们等一下会用 WiFi 来刷这个接收端。好，接上去之后 ，ELIS 在闪灯了，代表它有发出 WiFi 的讯号。那我们电脑这边就记得要去连 ELIS 的 WiFi。好，这边这是 ELIS， 也就是 KT20 它发出来的 WiFi。那密码的话就是 ExpressLIS。这边按连线，我之前已经有连过了，所以这一次就不用再连。那我们回到刷韧体的页面，现在很方便，直接用 WiFi 就可以刷了哦。这边就选化骨龙的 2.4G。然后 device 是 2.4 的 R X 就是接收 receive。那我们用 WiFi 来刷，这边一样用相同的协定 ISM2400。Bright 的密码大家记得要跟刚才你刷的密码设定一模一样哦，其他东西是不需要更动。再来，我们这边就会选到一个 default 的 10.0.0.1。那这个 IP 大家也可以试着去看一下，从网页上直接进入就会发现说这个会跑出 ELIS 的网页刷韧体的界面，那这个网页就是 KT20 身上的发出来的一个网站，不过我们用 ELIS 的 Configurator 来刷就可以了。这边就直接按 Bright and Fresh。那刷 KT20 这边的话是比较迅速，约略几十秒就完成了。好，这边一样它会提示需要一点时间是正常的，请大家耐心等待。哦，这一次刷19秒就刷完了，非常迅速。最后大家记得一定要上 BetaFry 连接你的 KT20， 这边按关闭，这边连接上来要记得看一下配置，串行接收机这边要是 CRSF 也就是 ELIS 的接收协议，这边设定完就绝对 OK 咯。遥控器这边的话，我们把 SD 卡拿下来，那要放入之前下载的档案。左手边这边是遥控器的 SD 卡，右手边是我们刚才下载的档案。那左手这边要放到哪一个资料夹呢？放到这个 Scripts， 点进去有一个 Tools， 放到这边来。那这档案就直接复制过来就好，我这边已经复制好了一个。那 SD 卡这边就 OK 了。
那放好了以后，我们就把 SD 卡放回遥控器吧。SD 卡放回遥控器之后，我们来开机。好，我这个模组是因为设定过，所以它一开机就会开 ELIS 的高频头。那如果大家没设定过的话，记得要按右上角这个 model， 往下面找，找到这个 external 的高频头，记得也要设定 CRSF， 这时候就可以回到首页。那我们开机好之后，我们按这个 SYS System， 进入系统工具选单，并且找到这个 Express LIS， 我们进入。这边要设定的东西应该只有这个 PX Power， 也就是功率。我最大的功率要设定在哪里？25mW的话，可以国外有人可以飞到40公里，那大家就看自己的需求。那我们正常飞个一两公里是绝对没有问题的。那检查完设定都设定完了之后，就可以按下这颗 Return 的按钮，回到首页。这时候我们就设定完遥控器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就准备一颗电池跟我的 KT20 还有遥控器来开机看看，看能不能完成我们的对频。我就先把 KT20 上电。全部都正常。向北方，别问我家乡，高耸古老的城墙挡不住忧伤。我飘向北方，家人是否无恙，肩上沉重的行囊沾满了惆怅。有人说老家捡来一对珍珠避避风头，有人说练就一身武艺却没机会战斗，写着履历，我留着多少种寂寞，困在旧森林和古墓，内心盼着奇迹。眼睛闭上，脸上了无声，有一人只让谁都看，写下了自己的梦幻，我却斜阳。就算再不堪，每张眼睛都闪，曾经的人，这梦最美丽的家乡，也曾说有梦，永远照进这深山。留下
饱肚顺利的就是送着一份很有力的患难者尽力的困难你不信你不敢回头我的一生看上了梦想有一人去爱追头汗写下了自己的梦却希望就算再不能陪着也不能投降再见了的歌渴望最美丽的家乡每次需要我永远照进这个城市家乡。